太平桥呢是建立于清朝往南200公里。你老师就是狗头起名啊，就是狗头起名。问我的话，没有表现。我们快点点给他。我们要吃。好了，这边走一下平桥啊，走过太平桥，一生平安。那里点的。哪里？我们。姐姐。哪里？我们。你走过来讲。来来来，你先上，我在下面给你照一张啊。上去。这次也能过去，太阳晒着了。好，我们各位朋友啊，在我们脚下的这座小街呢，是我们当地的一个特色小街，叫做一步街啊。因为它一步就可以跨过，也称为有一街，像两边的店主如果出门就会交换东西，所以称为有一街啊。你们可以抬头看一看，上面呢就是一线天了啊。在你们大城市里很难看到在这座很多的啊。5块钱送个相框，坐着干嘛？卖给老公啊。